天来到美国科罗拉多州的 The Real Crave Burger， 然后听说里面有一个大胃王挑战，刚好来到这里，就来想说挑战看看。现在餐点上桌，那这里有2个看起来超级好吃的汉堡，上面感觉是鸡肉，然后下面是牛肉汉堡，然后那个 cheese 已经在流了，看起来就很爽。然后上面还有一个碎洋葱圈，总共有2个，然后还有一盘，这个上面有撒了一点他们的那个酱汁的薯条。那规则是要在30分钟之内把这些吃完，然后没有吃完的话要付35美金。我觉得应该对我来讲还算蛮简单的啦。那其实现在真的还蛮饿的，这个味道很香，一上来我就食欲又大开了。好，那不要多说，来，赶快把它吃下去吧。走，好，开始吧。哇，超好吃哎！一口咬下去有3种肉，它这个火腿总共有4层，非常的厚，然后上面又有碎洋葱跟那种撕碎的猪肉，还有下面那个牛肉汉堡排。一口咬下去，所有的肉都吃得到，还有那种碎洋葱的口感，超好吃的。吃这个沾满酱的薯条。时间大概经过了5分钟，酱稍微有点，大概是微辣，但是也不会到太辣，还不错。刚原本在外面还蛮冷的，现在吃到开始有点流汗哦。这不得不说，这个挑战算是吃的还蛮愉快的，因为东西都还蛮好吃的。薯条吃完了，来吃最后一个汉堡，真的什么肉都有，大到没有办法一口把全部都咬完。肉多到下面都是屑屑，太多渣渣。20 minutes left. Thank you. 很快的 taste。到后面有点油腻感，不过还都很好吃。最后一口啦。我觉得这个挑战其实没有到非常的难，讲老实的，唯一的难处的话，大概就是吃到后面开始有点油腻，因为其实这盘子上面看起来都非常的油，因为它的肉很多嘛，吃起来很爽，但是肉吃多了到后面觉得很腻，对，大概就是腻跟油吧，其实还蛮好吃的。Extra large, thank you sir. Of course. 来了。他们的超大件的 T 恤，刚店家说我应该是目前这个挑战吃最快的，目前好像就只有1个人成功，然后他们都很惊讶，但是我觉得应该比我厉害的人很多，只是刚好他们都没有来这里吃而已。